这个夏天，我希望我们家这款坐垫能卖出去2万个，因为我们家是做大型的家具、红木工艺品的。你们家里有车的朋友啊，可以给自己的车上放一张，整个车呀它都是香的，再也不用去买什么香水瓶了。我们这个是用缅甸花梨木大果紫檀做的，货真价实。市面上有很多人会用这种木头去做，这都是杂木，用的工业漆，这个害人的啊，有甲醛。我们这个不刷漆不上色。喜欢的朋友可以了解一下，这个价格99块钱，真的很划算啊！为了给我们家大型家具做引流，你们看这上面足足有666颗珠子，你要是这个珠子拿来做手串，500块钱肯定是少不了的。下面呢还带防滑垫，非常透气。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大豪车，我们家的什么这些官帽椅、圈椅、办公椅，包括我们车上的椅子啊都能用，尤其是家里有豪车的。你看，在车上可以配套有坐垫、腰靠，还有枕头。其实呢，我至少要卖你们169的，但是为了做引流，先让你们体验一个体验价，99块钱啊！没用过的一定要给我个机会，你闻一闻这个味道，真的很香。